初看马科长呆萌又荒唐，再看马科长精明又善良。昔日的马科长用一段恶心自己成全别人的神操作，完美诠释了语言艺术的最高境界。实践证明了学习语言艺术的必要性和紧迫性。采访背景：为了抑制钢铁产能过剩，自05年7月开始，新上钢铁项目必须经过发改委审批，而武安钢铁产能持续增长。记者前往武安发改局，找到了分管工业的马科长。第一次采访，马科长称要准备一下，这一准备就是一天，记者只能第二天再来。第二次采访，马科长给出的理由是没有接到领导授权，不方便接受采访。第三次采访，马科长终于现身，但却给出了这样的说明：宣传部，你看老搞宣传的，都掌握这个大方向，知道怎么我这个弄不了。马科长的这句话明显谦虚了。就马科长后来的表现而言，他几乎能够秒杀绝大多数宣传口的专业人员。更重要的是，马科长身上具备宣传人员所不具备的牺牲精神，凭借一己之力扛住了所有，尽可能为武安争取来了最好的结果。而后经领导协调，马科长终于坐到了采访席，开始了教科书级别的操作。那到目前为止，我们这个钢铁厂能现在情况怎么样？这个问题本身就是个陷阱，压根就没法回答。钢铁产能持续增长乃是客观事实，没办法否认，但如果直接承认，你又要面对记者继续的追问。既然你们明知道产能过剩，为何没有发挥应有的监管责任？马科长又该怎么回答？因为领导不让监管，还是因为发改局明知有规矩偏就不执行？鉴于对面的记者东家太硬，马科长就只能发挥自己的语言艺术，希望记者能够体谅武安的难处，给予一定程度的理解。钢铁，我们的这个历史的发展比较长，产业工人呢比较丰富。什么叫历史发展比较长？历史产业包袱重啊。什么叫产业工人比较丰富？产业工人特别多啊。两个因素导致一个结果，那就是我们去产能的难度相当大。翻译一下马科长的这句话，就是我们不是不听话，实在是客观制约太多，无可奈何。再看记者的回应，到目前为止我们这个钢铁产能的情况是啥意思？要么没听懂，要么不接受，反正我还是这个问题，你必须给予正面回答。请注意马科长的表情，并非呆愣，而是错愕，甚至一脸不解地看着记者。我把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你还是没听懂？没办法，马科长就只能继续给出说明。但是请注意，客观存在的制约因素已经强调了，不能再重复，必须寻找另外的方向。解释一般有着两个可供选择的方向，要么说明自己为什么没有这样做，要么强调自己已经做了什么。那么马科长接下来的回答就是第二个方向。我们试试经常站在的想，在调整布局的过程中呢，要提高装备水平，做好节能减排，搞好循环经济发展。为什么实现金刚战略？服从大局，响应号召，严格遵照发改委的指导精神开展工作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态度始终端正，一直都在积极调整，认真整改，努力实现去产能的最终目标。但是鉴于我们刚刚提及的客观制约因素，这个过程不宜操之过急，只能逐步推行，循序渐进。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可记者还是不依不饶，继续坚持自己的问题。能问一下，就到目前为止，这钢铁产能情况怎么样？还能怎么解释？没话说了。马科长一副生无可恋的表情，认真盯着记者的眼睛，整个面部表情汇成一句话：故意的吧？过分了吧？难道我说的还不够清楚？然后马科长陷入纠结时刻，我该怎么办？分而离席当然不行，如果记者得不到自己想要的答案，采访就会继续，接下来就是处长、局长乃至更高级别的领导，领导们同样不知道如何回答，甚至为了撇清责任，更为了挽回影响，领导很有可能会给出妥协，坚决服从，大力去产能。如此一来，武安将会有一大批工人丢掉饭碗，进而导致经济滑坡乃至大局不稳。真要到了那个时候，马科长的处境可想而知。想到这里，马科长牙一咬，心一横，为了不让领导丢人，为了不让工人下岗，为了不让经济滑坡，为了整个武安的安定繁荣，豁出去了。
配合着表情，再有这句喃喃，马科长可谓丢人丢向了全国。记者的采访效果突然满格，为了让这种效果继续放大，记者还在追问。那个从那个2006年到现在，这个钢铁产能增加了多少？马科长已经决定牺牲自己，哪儿会在乎什么形象和影响？你再问我还是这句话，反正只要我丢了人，你就能完成任务，我就能保证武安现有的状态。终于，记者不再坚持重复了四遍的问题，开始转变提问方向。武安是有一些这个企业，然后上一些项目，然后也不是这个国家发改委批的，所以这个发改委来说，对于这样的产能是怎么一个看法？看法？我能有什么看法？我敢有什么看法？我能给你的回答就只有一个。满意不？开心不？一个风靡网络的新闻就此诞生，马科长的形象几乎尽毁，但他保住了武安的钢铁产业，乃至信仰钢铁吃饭的数万家庭。识大局，顾大体，上能为领导分忧，下能为百姓解困，马科长不生，天理不容。谁说语言艺术只是糟粕？这分明就是一把利器，披荆斩棘，驻军不断前行，不断攀升。